好不容易等到星期四了，本来准备去买肯德基吃的，结果外面刮大风了。今天就吃个火鸡面吧，面块搞里头，手撕黄花菜搞里头，来2个鱼豆腐搞里头，2个包浆牛丸搞里头。轰轰烈烈的曾经相爱过，缠缠绵绵都。泡面煮好了，盛出来。哦，哎呀，真香啊！搞了满满1碗火鸡面酱包。够味儿，全部搞里头，配菜，撒点白砂糖，流口水的兄弟们先吃。哇，一口下去就冒汗了，好辣呀！来口包浆丸，太香了。这么冷的天就得吃火鸡面，太舒服了。太辣了，来口紫苹果。好甜啊！爆浆丸，哦，这汤汁爆嘴里，太舒服了。我记得秋天的时候，我说等到冬天下雪了，我再去吃一次老板娘盒饭。结果呢，马上都春天了，北京还是没下雪呀。等春天了，树发芽了，再去吃老板娘盒饭吧，还是挺香的。辣得过瘾。今天这鱼豆腐怎么吃的有点腥啊？太辣了，来口紫苹果。
美滋滋呀，兄弟们！